宝莉，帅气的纸盒不要丢，给它变一个宝贝。然后把裁剪好的身体组装在一起，做个超级大的小马宝莉，会有多少个小星星呢？记得帮它取个名字哦。下面开始给它上色。为了避免撞色，我选择红色为主色，这样显得特别喜庆。耳朵涂成淡奶油色，头发用玫红色扭扭吧。我的小马做好了，它还会走路哟。来跟大家说一声新年快乐吧！